面的世界吗？谁？青儿是什么良辰吉祥啊？你回来，没事。夜半就是呼吸一点梦，我心态你就化作那年晚风。看不出来，他挺厉害的。只听风声道，小声细细，字梅梅，好想开局势。没事，谢谢你救了我，我得先走了。哎，你去哪儿？双师叔。森林里看到好大好大一只蜘蛛，幸好远的鼠出现救了我。蛇，开始我觉得这个人好奇怪，可是后来我才发现酒没了。哦，我回头再去拿点。谁总要曲折才能够回头，谁在地下挥手，谁眉头的锁，为你穿行万里不罢休。烟浓烟柳苍蝇雨满楼，醉风蝴蝶我用力挥手。小美人是在找我吗？他来酒坊自然是来买酒的。青梅煮酒愁知己，知己难觅酒难寻。你醒了？发生了什么事？只不过是……走，我带你去查了这些东西，给你拿身衣服。你为什么不走？你又没答应，我不会走的。晚辈姓谢，他们一个。爸，我知道错了。